随着中国和澳洲新冠疫情趋于稳定，很多在澳留学生也即将迎来毕业季。往返于中澳两国的需求量越来越大，但昂贵的票价和对密闭机舱的恐惧是民众对乘坐飞机最关心的问题。票价为何居高不下？现在坐飞机回国安全吗？记者请到南航澳新分公司总经理张玉斌为大家解读热点问题。那主要是供给不够，然后需求比较多，然后呢，这里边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说，还有一个呢，就是这里边好多是刚需，你比如说国内过来的价格其实也不低，也不低。现在国内的也虽然客单率很低，对吧？因为现在就是说，我们认为就是说你要来，就是说这是刚需了，你知道吧？然后刚需的话呢，我反正就是拉十个人，拉五十个人，反正我们你价格降价也没人来。然后你价格就是反正我们就按照正常的这种价就市场定价，就是那就这样子。所以说呢，所以但是我们相说句实话，就是我们公司的就大家都在官网的销售啊，就是价格的话，我们价格还算不是最高的，至少是价的、对，就是说但是价格是比较是比较高。我觉得我们也不是说故意把价格一定要定那么高，因为他有，如果都没人走的话，我估计价格也不会那么高。所以说，主要是需求还是因为供给不够造成的。如果是航班量那个上来之后，价格肯定会降下来的。对。我们也是为了最大限度保护这个消费者来考虑的，因为以前的时候，这个票呢是所有的系统都可以卖。然后呢，因为它好多销售系统都可以买，但有些代理人呢就这么弄，就是买了之后呢，他压着位置，然后他把价格呢就是弄到三倍、两倍，甚至很夸张的，就是两三倍的价格再卖出去，因为有人的确要走，你知道吧？对，一定有买有，所以说呢，那这样的话，那客人呢就觉得买这么高的价格，那有的就是我真的碰到过，就是有一倍的价格是有的，但是像以前像三月底的时候。墨尔本的有人是，比如说可能是那时候可能10000多吧，然后他可能付了15000或者20000，就这样才买了一张票就走的，还没有收据什么之类的。我听人讲的有这种情况，说我们当时也想的就是说，那干脆大家民航局也有一个政策，航空公司呢就想，就是干脆你们都在官网直销渠道了，然后我们就减少这种加价这种减少这种行为，我们是主要是基于这个考虑的，也是。对，因为航班少嘛，航班也少了，主要是用这个系统去卖，应该也可以。对对。比如咱们这边回去的人，我们看了一下构成，有很多是学生，有很多学生呢，就是要不就是毕业了，对吧？要不就是说上网课，那上网课在这里，我要租房子，对吧？我要那些成本，那还我不如回去上网课，那可能还省一些成本。这是一部分人，还有一部分呢，就是说，就是中老年人，就是在这里一定就是待的时间很久了，一定要走的，然后呢就是要回去的，然后就是说，就是量也比较多。另外一部分呢是咱们 PR 或者是澳籍的人，有一些可能商业的，有部分回，或者是有特殊情况的，比如家里人有病故啊，或者是有着急回去的。我看有豁免的航班，还有10%的人。有10%的人差不多是这些人，对，然后又50%是学生的多，40%呢可能是那个咱们那个就是探亲回去的一些人。飞机上呢有一个过滤系统，是一个叫什么高效微粒气滤系统，然后那个系统呢它是能够阻挡99.97%的细菌和病毒，然后呢并且呢它那个客舱的空气呢能够每3分钟全部换一遍。如果是飞机上发现过有发烧或者确诊的人，这个他那个罩要全部重新换一遍，就等于戴着口罩全部换一个新的一样。所以说呢就保证了这个上面的空气质量，然后还上面的一些设施的安全，这是一个飞机本身的问题。然后像机组像进行这个航前的一些准备，然后监控这么机组的这个，你首先不能机组人员有问题，对吧？对，所以他有很严格的手续。然后比如说从国外回去要隔离，对客人这边呢，我们这边呢就是
你要填那个健康的那个，就那个健康码，健康码。然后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们要测体温，就是在办手续之前要测体温，然后在登机的时候再测体温，在飞机上呢再测两次体温，就是我们就是只要就是尽量最大限度的避免那种就是有问题或者有传染源的人，这个在出现在飞机上，或者出现了之后我们及时进行一些隔离。一个呢就是这个机场它不允许没有票的人进到那个机场里边的，就是候机厅不准进的，你只有特殊的情况，你比如说这个人是残疾，你要协助他，你或者你的亲人，或者说实在是有充分的理由他让你进，一般的人不让你进的。有的人年纪比较大的人，他是小孩帮他这个填的那些信息，到里边之后呢，要不就没有，他那个机场 WiFi 不好用，你知道吗？连不上流量，然后就打不开，好多人打不开那个小程序，看不到那个码。然后呢，要不就找不到那个东西，很复杂，很麻烦。我觉得就是说，在这种情况呢，我建议就是说，在送人的时候呢，让老人呢就是弄个截图放在那个，对，相册里，然后我们检查一下也可以的。要不的，我上面都有名字嘛，都有名字和信息嘛，一看都看得出来。我觉得其实关键点就看两国之间的政府的一些政策，只要有政策有那个放松有机会，我们可以增加航班，立马响应。对，立马响应，我们肯定是这样子。